生呢就过得非常充实啊，充实价值达到真正的圆满，一定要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啊，这个话绝对不是骗人的啊，是一切诸佛了肺腑之言呐 啊无比的真诚恳切来劝导我们啊，佛对我们有什么要求呢？什么也没有啊，不需要我们恭敬他，也不需要我们供养他了，没有条件的，无条件的，那个话是真话了，不是假话啊！凡是说假话欺骗人的，他总有目的，总有企图。诸佛菩萨对一切众生没有任何企图，没有任何条件，这句句是实话。好，今天讲到这个地方，时间也差不多了啊，谢谢。